线段，象征汇集集合，代表着融合四面八方的声音，让多元的声音汇集，也呼应了标语“你我同行”的精神。各位现场朋友们，无人机正在慢慢的转换当中，您所看到的就是地球回归线以及台湾。我们一个热情的掌声。您现在所看到的就是运行当中的地球，散发光芒的台湾，还有通过台湾的北回归线。现在呢，正在嘉义的夜空当中旋转着、扭动着，也代表着台湾被世界看见了。台北爱乐演奏目前搭配的是日出嘉义阿里山的日出，搭配的是无人机的展演。今晚真的非常的开心，虽然风速在接近60的情况之下，依旧是为各位献上了无人机的展演。它的图形呈现多多少少可能会受到一些风势的影响。但是我们看到，在整个变化变形的过程当中，依旧是让大家能够清楚的看见台湾的美好。各位现场朋友们，无人机正在变换它们的图形当中。接下来呢，我们所看到的，您认出了吗？刚才有院长特别提到，在这边呢有我们的阿里山。阿里山的日出呢是代表着嘉义这边，而现在所出现的图形就是台湾。无人机是从地球北回归线到3D 立体的台湾，诉说着台湾的生命力。现在看到红色的线条就是北回归线，通和嘉义，也是今年2022国庆的主角。这是一段十分高难度的挑战的演出。你所看到，除了有非常多的烟火现在正在释放之外，无人机的队形也正在变化。待会呢，即将在嘉义学院高空当中所出现的这个无人机图形是嘉义阿里山日出。克服了重重考验，我们给无人机团队一个热情的掌声。阿里山日出，阿里山的日出一直都是代表嘉义的图像，有山有海平原组成的嘉义阿里山日出，照耀着阿里山。看到我们的图形也正在慢慢的转变当中，而嘉义同样也在蜕变，由传统的农业县转型成为农工大县，保存着农业的根，并且是发展的智慧农业，以农业为基础，引进了工业发展，建构科学园区，农工并重。就如刚才所说，农工大县，恭喜嘉义县成功蜕变，不断进化。
掌声！现在无人机的名字是 Space 嘉义，是以嘉义亚洲无人机 AI 创新研发研究中心进军无人机演奏的品牌，透过 Space 嘉义的连结，把中科院与台湾各大无人机业者做整合，打造出属于台湾的无人机国家队。队形在改变，音乐在改变，现在是集合了嘉义县出现的台北天王叶启田的成名歌曲《够拥》，宝岛慢慢
义来走走，尤其在故宫南院当期的特展就非常的精彩。即将在空中为大家呈现的是目前正在展出的非常让人着迷的作品——谜样金爱兰。这是目前正在展出的闪亮亮的掐丝珐琅翻莲纹瓶。掐丝珐琅也就是景泰蓝，它是取在金属胎上以金属丝勾勒出图样，再反复的燃烧珐琅釉，打磨镀金，而成为彩色非常斑斓炫目的作品。谢谢台北爱乐。刚才听到这一系列的组曲，接下来呢，我们即将要以第3段“相信自由，勇往直前”的口号，带领进入下一段第2首的高潮喽。现场朋友们，现在无人机正在变换，您猜到接下来要呈现出来的是什么图样了吗？顺着这个笔画，我们慢慢的看下来，我们要送给台湾“平安”2个字。在后疫情的时代当中，我想看到平安是更加弥足珍贵。那么我们这一次呢，也特别用一种典藏的书法名家王羲之的书法作品“平安何如梦菊3帖”萃选出来的“平安”2字，要来祝福台湾，祝福所有台湾人民，祝福世界平平安安。平安这2个字也是故宫南院生日 party 当中看到的主题，希望不管是在台湾哪一个角落，都能够平安顺利。接下来队形还在变化。现场朋友已经期待已久，请大家给予最热烈的掌声。为您呈现的是巨幅的国旗在故宫南院夜空升起，青天白日满地红，3个颜色代表的是民族与自由、民权与平等，以及民生与博爱的精神，爱国爱家。在国家守护之后，我们才能够享有民主跟自由。在高空当中飘扬的同时，我们的乐曲来到了第4乐章，也就是各位所熟知的邓雨贤的4月望雨的组曲，祝福台湾这片土地在疫情之后，我们看到更加崭新的未来。
谢谢台北爱乐团所演奏的邓雨贤《四月望雨》的组曲。同时，大家的掌声我们要也献给顶着强风帮我们圆满顺利演出的无人机的团队。刚刚声音的消息，如果今天晚上的风势维持目前的状态的话，第一段取消的无人机在9点30分为大家献上。接下来听到这首曲目，我相信呢，大家一定非常熟悉，你一定可以想要一起哼唱杨培安的《我相信》。待会呢，还有任贤齐大家所熟悉的歌曲要送给大家，配合我们今天的烟火秀，持续在高空当中为大家绽放。烟火的释放。今天的美丽乐章之后，我为大家献上的是我们嘉义县出身的台歌天团500的交响乐组曲，一块冲冲冲，要冲出世界第一点，你是我的花朵。
弦乐团为我们带来精彩的演出，掌声谢谢我们林天吉指挥以及所有的乐手老师们，谢谢。谢谢。同时，我们也要感谢包括我们的烟火释放团队，还有无人机团队，谢谢你们。在这个时候，我们要再一次感谢我们小英总统莅临活动的现场，恭送总统。现场的朋友们，热烈掌声！谢谢总统今天全程参与，让我们今天晚会焰火的释放，然后在总统到会场之后，哇，这就是第二阶段的无人机，真的是非常美丽的一个 ending。今天晚上的国庆烟火的3个晚会在。